我这比串儿好吃，那你炒的。爸，今天炒的。对，真好吃，炒的对。冷几天就要这样炖着吃。姐，哟，咱俩吃饭了噻。过来跟我送十个土鸡儿回去吃。漂亮的鸡没有？大鸡。我没洗个鸡啊。就这些了。吃鸡，抓鸡留我的啥？我拿那黑鸡抓住。黑鸡啊？这个那个白母鸡漂亮什么？那白母鸡。那个花那么漂亮。那个漂亮。就这个鸡我就可以，哎，这个鸡可以不？哎，这行不行？菲菲，我摄影师，我也没办法，我也想干。那你加个锅也行吗？谁不给我拍呢？问题是，你给我拍。这肉汤好嫩。肉汤要不要？问一下。我也觉得肉汤好嫩。三八，肉汤要不要？只有钱不是肥，是油，不吃不就。大只吗？还是？八块鸡。清水八块鸡。大块。我素食鸡只剁八下是吧？剁一下都不剁，八大块儿，扎实，一个就是一个的，煮着去吧啊！放点香菇，等我们把这汤好喝下，沾劲。看看咱们馍馍等我泡鸡汤啊！你喝完了？两瓶酒了。我们才喝了两瓶子酒了吧？你喝过了噻？喝啊！就是那个啤酒，给你。啤酒这。哦哟，我昨天今天把我累死了。你喝？你干啥？今天把你累死了？二十多吨粽子拿了。粽子拿了，你写的？全部我们写的。来。你看这叫拍出这个东西这样子。哎呦，菜有点简单了，你看，啊？鸡还在锅里，那个土鸡，哎，蘑菇炖土鸡嘛，叫啥？还在锅里啊？我把菜拿来，哎呦，我这样不发芽就能拿来。鸡是吧？哎，多倒点蘑菇去。不带的。可以分享啊，放里面。鸡腿油了，捞出来拌拌油，你看到没有？大哥，然后开始兑汤。白胡椒粉来两勺，兑点开水，葱花香菜一撒。行不行？可以，上。吃好吃的不叫我吗？你烦死了。你进来坐着嘛。没事没事。哎，一个月了，好美，好美。他刚刚背着开车。哈哈哈哈。嗯，你是。哎，这个鸡蛋都要加个毛了。很硬吗？可以。来。
啤酒啊？嗯，我喝啤酒啊，没事。啊，我这喝不喝了。你不喝不行，嗯、不把那酒喝完。我那不行，这下你非要来，不来不行，来了还不行，你干？你多好嘛？这他妈是比比抖子。你刚才一吐槽这么个，那吃点嘛？我不吃，我不吃，那个喝嘛？哎，不喝。我去。还有吃一块。哦呦，还敢搞个特写？你看。你吃完你不来干了？你不回家去多喝吗？我们等驾驶员呀。哪有驾驶员？驾驶员不走，让他吃点。不吃，我真不吃。你多少吃？